菜回来了，今天买了1斤多五花肉，来给我做一个葱爆肉，大葱、姜蒜、辣椒，切切。飘向天边的云，你慢些走。我要奔波告诉你，我不回头。忽连巴托的云，那么近，那么近，连云都不知道。不知道，忽连巴托的云那么轻，连风都听不到我的声音。忽连巴托的云那么轻。远都不知道，不知道。忽连巴托的云。老铁们，今天还喝汾酒，倒上。一杯，简简单单一个菜，葱爆肉，买了1斤多猪肉。第一口祝老铁身体健康，发大财。哎，真香！喝了去。哎呀！这肉血倒不快。今天这风超级大，
一会儿南风，一会儿北风，做饭都不知道怎么停车。这样停了，一会儿变，一会儿也变。哎。哎，喝老铁！买了1斤多猪肉，大葱便宜了，1块多钱1斤，买了4份才花了1块5。上午去买菜的时候阴天的，现在还阴着呢，没太阳，小风吹的还有点冷。包肉太好了，今天又失误了。啊，炒菜炒到一半的时候，换了一个镜头，这下是没录上。喝了的，哎，少喝，老铁就少喝。喝这一杯4、5两。喝了的，哎呀，这肉皮要拿了，大了老的，哎呀。不录太长了，录点短的。好，老铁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有喜欢蜗牛的，给蜗牛点点关注。